Hello，大家好。今天的话，我们来分享阿里云国际推出的9.9刀新加坡的服务器啊。我们之前呢聊过华为云啊，腾讯云聊的少一点。腾讯云国际的话，我之前也买了一个90多块钱一年的日本的机器。阿里这边呢，我是最近才买的。整体上看下来，还是有值得跟大家分享的点。这个网址呢，就是阿里官方的一个网页。然后我们就可以看到这块是9.9刀，这个是国际版。我是拿邮箱注册的，用了国内的外币信用卡，我是用招商银行的 Visa 全币种的信用卡。之前我很早以前注册甲骨文云的时候用的那卡，现在依然是比较稳健的一个状态，所以注册起来会比较方便。如果你用像 Bybit 的这种虚拟卡USDT 的这种虚拟卡，肯定就不会进行一个审核，整体上还是比较顺利的。一定是要新账户，老账户也是不可以的。你如果切换到其他区域，它这个价格呢就回到60刀一年。你换系统没关系，你换不同档位的配置也会影响它的这个价格。支付成功的话，它是扣信用卡的额度。我是使用无版图的 24.04。腾讯云它的系统其实阿里云这边激进，阿里云是大部分的新系统它都支持，腾讯云还是旧一点。CPU 的话肯定就是相对来说不是那么好，跟我们 AMD 的这种 Ryzen 系列的服务器级系列的CPU 还是差一大截，也勉强能跑在300-400的这个 Geekbench 的分数单核性能。1G 的物理内存是基本上日常使用是足够了。如果不够的话，你也可以去扩展它的虚拟内存，是拿硬盘来换硬盘空间的话是30G。然后我们着重看一下延迟，我们从上海移动这边看，移动整体上来讲，基本上延迟能控制在70-80、80-90这个样子，在日常使用都还 OK， 晚高峰可能略有波动。联通的话，是我个人感觉比移动还要再稳一点的，然后延迟也能控制在一个相对比较低的水平，因为它是新加坡嘛，新加坡过来的话，基本也是直连。但是电信的话，目前看它的延迟是非常高的，不是特别稳定。虽然是它走香港然后回上海，而且显示的好像是 CN2 的，但是我感觉从数据上来讲，它不是那么理想，怀疑有很严重的限速。这块呢是解锁状态，这块是 IP 的质量，这是国内的一个测速下行的话一般没什么问题，主要就是看上行，因为要出站的速度来决定我们不管你是做网站也好还是怎么样，就是用户访问的一个体验你要下发数据用户才能接收，所以这块也是一个比较关注的点。海外基本上没问题，都能达到它标准的200兆的上下行，差不多就这样。总体来讲呢，硬件是不是特别好，网络状况呢，联通、移动是最优的，然后电信的话在延迟上可能会有些炸裂可能是目前还不够稳定。那未来的话大家可以去尝试，反正9.9刀嘛，也就是70来块钱人民币。像这些大厂呢，我们也要时刻关注他们的一些优惠动向，其实可以白嫖的还是挺多的，可以低价购买的还是挺多的。欢迎大家收看，那我们下期节目再见，拜拜。